明明最恨以色侍他人，可如今我却只能以容色吸引他。听说前几日年妃上表请罪，言辞恳切，皇上颇为动容，只是暂时还未知可否。您更要在前朝炙手可热，长此下去，年世兰迟早会复宠，到那时候就棘手了。你看，下雪了。是啊，初雪之日，皇上总会在玉清宫家宴。今年的初雪来得晚。虽然来晚了，却是一场大雪。瑞雪兆丰年，明年一定会是丰年安泰的景象。婉嫔还是没来吗？一早就遣锦溪来回话，说身体不适，臣妾就许她多歇息几日。难怪看着人少些。还有曹贵人，因为温宜公主怕冷，所以留在宫中没有出来。皇上，惠贵人现在也还没来呢。她一向都不会迟到，怎么今儿来晚了？雪后难行也是有的。皇上吉祥，皇后吉祥。臣妾有事来晚了，还请皇上、皇后恕罪。无妨，起来吧。谢皇上。怎么今天会来晚了？是有什么事吗？臣妾刚才经过倚梅园，看见新开的梅花，一时贪看，所以来晚了。倚梅园的梅花都开了吗？梅花盛开，甚是好看。哦，惠贵人，这么好的景色岂可辜负？不如你陪朕一同去看看吧。是，臣妾遵旨。寒雪梅花，皇上别抛下咱们独自取乐，也带同我们一同去吧。移驾倚梅园。小主，惠贵人带着皇上来了。信女真是无才无德，不足以保养皇嗣，心怀感愧，无颜面生。在此真心祝祷吾皇得上天庇佑，平安喜乐，福泽万年。若得所愿，信女愿一生吃素，不再承宠。嬛嬛，是你吗？臣妾失德，不宜面君。你怎么不看朕？你不愿意再见朕了吗？皇上别过来，臣妾的鞋袜湿了。这话你当年曾经说过。皇上还记得，可臣妾却不敢再记得了。手这样冷，不怕再冻坏了身子吗？臣妾一心为皇上祈福，若让皇上担心，是臣妾的不是。臣妾先告退了。婉嫔身上全是蝴蝶，狐媚妖术。这时候哪里来的蝴蝶？
蝴蝶已为你倾倒。臣妾也不知道。你若是为朕祈福，再冻坏了身子，岂不让朕更加心痛？你身上好香啊，难怪能在冬日里引来蝴蝶倾倒于此。你让朕心醉。臣妾日夜为皇上祝福，沐浴熏香，不敢有一丝疏忽。如此甚好。婉嫔小产之后，一直待在房间里边，不愿意出来。本宫担心了好几个月呢。臣妾日夜为皇上和姐姐祝祷，希望皇上和姐姐和好如初，再无嫌隙。如今果然得偿所愿了。朕与嬛嬛何时有过嫌隙？从来没有。只是臣妾身子不适，不宜侍奉皇上。这下你可高兴了。各位旗主罢了，咱们做奴才的，主子高兴了，咱们才过得好，不是吗？皇上跟前儿，我可没少说婉嫔娘娘的好话。得了吧，只要能讨皇上的好，你都帮。何况今儿可是惠贵人的功劳。这也怪了，惠贵人肯帮婉嫔娘娘，怎么不多帮帮她自个儿啊？她身子好了后，恩宠可不比从前了。唉，臣妾无能，不能得皇上垂爱。不是你无能，是婉嫔太能干。没她的时候，你是一枝独秀专宠；可有了她，你就连平分春色都做不到。姐姐久未承宠，皇上一时新鲜也是有的。那么以后呢？你承宠的日子也不短了，以后还要不要皇上正眼看你呀？臣妾但请皇后娘娘赐教。婉嫔还未真正承宠就已先声夺人，你可还记得纯贵人吗？同婉嫔交好，同六宫交好，才是长久之计呀。臣妾明白。叫吃。输了。皇上输了，皇上可要留下。你日日赶朕走，今日终于肯让朕留下了。皇上这么喜欢碎玉轩，那臣妾只好割爱了。皇上留下，臣妾去梅姐姐那儿睡。皇上输了棋局要留下，可没说臣妾要留下。夜来风雪，臣妾身子未愈，皇上要留在这儿，那臣妾只得走了。你身子不好，你留下，朕回养心殿。臣妾恭送皇上。小主，都3、4天了，小主还赶皇上走，不让皇上留宿碎玉轩，外面的流言可多得很呐。流言再多又如何？做不过是说我狐媚惑主罢了。那小主就不怕皇上一生气不再来了？你可听说过汉武帝李夫人的故事？
李夫人因倾国之貌得幸于武帝，而死前武帝想见她最后一面，她却以纱巾覆面，至死不肯相见。只因色衰而爱弛，是后宫中所有女子的噩梦。只有永远失去和最难得到的，才是最好的。小主日日婉拒，为的是欲擒故纵4个字。所谓欲擒故纵呢，最终还是在那个擒字上，纵不过是手段而已。所以，擒也要擒得得当，万万不可前功尽弃才好。小主若觉得冷，就早点去床上卧着，奴婢去给您烫个汤婆子暖上。宝娟，你猜现在别人是不是都在背后笑话我？小主您多心了。从前我何等风光，有多少人在背后恨得牙根痒痒。可现在，万平却无声无息地夺了我的宠爱，人前人后也再不像从前那样待我了。别人怎么会不笑话我？皇上只是这几日多照应婉嫔罢了，并不曾忘记小主啊。是吗？皇上总说我歌声动听，原来一有了婉嫔，却也什么都忘了。皇上，您喝水。皇上，臣妾新绣了一个香囊，想献给皇上，皇上看看，可还喜欢？嬛嬛前几日刚给朕绣了一个香囊，朕已经佩在身上了。再用一个反而累赘。臣妾的绣工不及姐姐好呢。怎会？妹妹绣工精巧，远在我之上。你看皇上身上所佩戴的分带、扇坠、香囊，无一不是出自妹妹之手，可见技艺精湛。那是皇上不嫌弃罢了。这个也很好，朕也很喜欢，拿去让方若放在朕的寝宫。臣妾笨手笨脚的，皇上不嫌弃臣妾的心意，臣妾就很满足了。姐姐做的这个香囊很合皇上的气度呢。倒是臣妾做的这个太小家子气了，还请皇上恕罪。这哪里有什么小家子气啊？朕明白你的心意，又何来怪罪之说呢？姐姐的绣工越发好了，若是绣一个鸳鸯的香囊，赠与皇上，表达女儿家的情谊更好，说不定皇上也更喜欢。鸳鸯固然好，可皇上日夜佩戴，还出入各处，不免太儿女情长了。不若以龙佩戴，更显天威。至于鸳鸯香囊嘛，皇上若喜欢，臣妾就再绣一个，放置4郎枕下，可好？写什么呢？柳永的《雨霖铃》。字却好，只是柳永伤感。执手相看泪眼，竟无语凝噎，太不合此情此景。花好月圆人长久，拿去挂在你寝宫床头最合适。谢皇上。皇上与姐姐如此恩爱，当真是一段佳话。姐姐有这样好的福气，旁人是求也求不来的。皇上快去劝和劝和，安妹妹吃醋了。姐姐又取笑我，臣妾怎么敢对皇上和姐姐有醋意呢？
蓉儿性子最谦和，就算是吃醋，也只吃那刚酿了1个月的醋，不会酸。